现在大概新闻都是很普遍，大概大家都听过这个议题。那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最新的支架是什么？那目前为止，我们心导管介入的技术，大概这一个我们所谓的可吸收支架，大概是目前最新的技术。那现在是由我们成大土豆分院有引进这个最新的技术，那所以今天跟大家来报告这样子。那希望这个最新的技术可以为我们的民众带来一个全新的体验。那一般来说，就是说大部分我们的民众都是因为胸痛、胸闷或者是喘，甚至会闷，因此而担心是不是我得了心脏病，我是不是心脏血管有问题，那所以来我们的门诊求助。那不外乎有时候会来我们的家医科门诊，或者是我们内科、心脏内科门诊，甚至痛到受不了来到我们急诊求助。那这种情况大概有很多种，有可能真的有心血管疾病，也有可能没有。那大部分经由我们比较有经验的心脏内科医师诊治之后，大家可以判断出是或不是。那如果真的是我们心血管疾病造成的症状的话，那上面的卡通图示它就是我们所谓的病理机转。那这个是我们支配心脏血管，就我们支配心脏的血管，我们一般叫做心脏血管，或者说冠状动脉、冠状血管，这个大家可能也有听过。那如果我们支配心脏血管，我们把它整条过来做横向看，那可以看到说，我们一般的心脏血管的剖面图是这样子。那可以看到说，我们血管内层一般是平滑、平整、畅通。那因为体质的关系，因为等于是我们三高控制不好，代谢症候群、抽烟等等，那或是基因造成。那看到说，在我们的血管内壁越来越多胆固醇斑块、脂肪堆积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，我们畅通的血管内径越来越小。那没有控制、没有发现、没有看医生，那慢慢变得快要完全阻塞，甚至有些人会发生就是不稳定的血管斑块破裂。造成我们所谓的急性心肌梗塞。那这个部分一旦发生，往往有时候不只是胸痛而已，甚至会有生命危险。那这个处理方式一般不外乎是经由我们心脏科医师诊治，确定诊断之后，大概有几种治疗方式。那不外乎是三大类：药物控制，那是不是需要做心导管检查？或者是我们也知道，我们可以从手的劳动脉进去做。那这个时间大概半小时左右，就可以确定诊断说病患有没有心血管疾病。那如果有的话，如果病患同意也同意，就是承担手术的风险，那我们可以接着做介入性支架、气球扩张等等。那如果心导管检查起来确实是太严重，就是我们内科方式没办法处理的话，那我们可以考虑是不是要考虑就是经由外科的绕道手术。那接下来几张大概卡通图，让大家知道一下我们的一般心导管怎么做。那目前就是说科技进步所以风险越来越低，因为我们的一些器械我们的导丝越做越精细，那变成手术的风险是越来越低。那假设我们发现说，刚刚是血管的横向剖面，那这个相当于是纵向剖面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说，就是我们的血管平常是平整的，那这边有狭窄处。有胆固醇斑块堆积，那我们借由心导管的方式，让导丝带着我们的气球穿过去。大家可以看到中间的是气球，气球扩张，最后我们可以看到说，血管又变畅通，表皮又变平整，那我们就会说所谓的气球扩张可以解决我们的心血管阻塞、心血管狭窄。那不过慢慢我们可以发现说，这个可能当下100分不过过一段时间追踪，不管是病人的症状，还是追踪心导管，发现有可能会再次挛缩、再次狭窄。那因此历史上我们也知道说，我们就发展出了支架的技术。支架的技术其实处理方式其实是一模一样，血管病灶处导丝通过，把支架借由导丝带到狭窄处，气球扩张，支架平整，服贴在我们的血管壁上。导丝出来，支架留着，血管畅通。大概技术层面是几乎是完全一样，不一样的是支架留着，支架留在体内。那理论上它可以保持我们的血管畅通更久，那因此变成我们现在是相当常用的一种介入性治疗技术。那慢慢的我们可以发现说，我们的血管支
架，或者我们所谓的裸金属支架，没有穿衣服的金属支架。那后来慢慢发现说，追踪起来它也不是完美的，它还是有可能就是因为一些慢性发炎的反应，那血管内皮增生，所以变成还是有可能再次狭窄。所以我们就是研发出是不是在我们的金属支架上面抹药，涂上可以预防血管内皮增生、预防血管再次狭窄的药物，那因此变成我们常听到的涂药支架。那每次就是有病患来到诊间，那我们建议他做心导管，甚至建议他需要放支架、气球扩张的时候，大概常会被问很多问题。那不外乎就是说，那我支架放了之后，什么时候要拿出来？我支架放了之后能不能拿出来？那支架放在体内久了会不会再塞？这个大家可能也常听过。那这个答案有些是蛮明确的，有些是还需要科学去证实。那不外乎我们支架一旦放到我们身体内之后是不能拿出来，就算我们是手术也没有办法把它拿出来。那放久会不会再塞？当然还是有可能。